我也想看大力人。嗯，大力人。这是我们于1986年出土于2号坑的一件青铜大力人像。这个人呢，从他的这个官饰、首饰、服饰，能够看出身份地位应该是最高的一位国王兼大祭司的形象。他是有穿龙形图案的，右上有两条龙纹，它是我们同时期全世界最高的一件青铜立人。而且那些文物之前在网上其实都见过很多次他们的图片了，但是你见过多少次，你也不及真正见一次实物那种感觉要震撼。你没有办法用手去触摸，但是你分明已经感觉到你触摸到了历史。学者们推测呢，手中应该拿的是一根权力象征的权杖。对，但是您看，对，那手是明显是拽不住的。还有说拿大象牙，有可能是象牙。就有人会说，哎呀，这是不是外来文明？但实际上，它其实是中华文明的一个重要的组成部分。对，它可能也说明了古蜀文明和中原文明之间那种紧密的联系。好，各位，我们来看一下他手中握的那一根金杖。他自己静静地在那儿躺着，你会有一种特别神圣的感觉哈、啊，缓缓地走向他。他原本里包的是一根木棍子，嗯，而且是半包的。南京队的展馆和其他的博物馆不一样的是，每件文物的介绍非常的少，也就是说，现在对于这些文物的了解，我们只是窥见了一角，我们还有太多的东西没有解开，没有了解到。它实在带给我们太多神秘，也是古蜀的这片土地上留给了我们太多神秘的故事。这是我们3年前才出土文，我们说犹抱琵琶半遮面的一件金面具了。哇，金面具，哇，太酷了这个。啊，你看那边，啊，那边戴在铜像，对，戴铜像上的。它这个金面具戴铜像上呢，一个是为了美观，第二个呢是为了彰显它的身份地位的尊贵。所以当时你看古蜀国这个等级是有很森严的，肉眼看的时候。它的那个震撼远远多过你之前的所有的一些文字信息，整个过程就是不停地在被这些震撼的。这个圆形的主体是太阳啊，五道光芒跟晕圈。这是车轮吗？车轮会轮轴，它没有，你看，而且应该这么薄。所以它这个太阳崇拜跟金沙遗址的太阳崇拜也是一脉相承，对，包括在埃及、在西亚都有太阳神的。真是镶在轮子外面的是吧？不是轮子，是太阳。刚才说了半天，那它不是，那人家那，你想那几个孔是干嘛的呢？钉在这个神庙的墙壁上，对，一种太阳崇拜的体现。挂在高处的，它是具有象征意义的器物。不是轮毂，镶在车轮外边的。轮毂，不是轮子，方向盘。一个失败的人，瞧不起我。Spider 人就是 Spider Man。好烂，好烂的梗。好烂。它背面是什么呀？它背面是这种，就是一种嵌出工艺，它是铸接的。你看，难怪很多人都会觉得这个古蜀文明，怎么可能是这个星球上出现的？因为。工艺你看，五道杠很平淡，那更加说明我们中华文明的多元性。感觉我们错过了好多，太赶了。哦，那个纵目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去看一下那个？这个面具也是原件，是最大的一件纵目面具。纵目面具？对，纵目面具。这么大的一个。这个面具呢，眼睛是往外长的。这么大？哎，它重量有80多公斤重。镇馆之宝来了，来，大家感受一下，是不是？敬畏之心啊！敬畏之心，敬畏之心！哇哇，天哪！这么高啊！神树，这是一个圆件，3.96米，4米，对，近4米的神树，因为它不完整，你看顶端，大家可以遥望树顶，它是残缺的。这个是原件，这个是原件，对，而且是修复了10年时间才完成的。原树一共是9只鸟，那么专家们推测呢，在树顶端有可能还有只神鸟没有找到。它这个鸟是代表什么呢？我们有神话叫做十日神话，相传我们有10只金乌。哦，这就是。所以应该最上面应该少一只，第10只。哇！但大家看一下，除了鸟之外，还有一个动物，你看侧面。
有发现吗？各位，对，龙的龙爪，对，那爪子的下面，它是我们中国早期一个头两个身的蛟龙形象。蛟龙，一个头两个身啊、哦。对，蛟龙，应该仿佛是从天而降的一条神龙。太美妙了。所以我们讲神树呢，应该是古蜀人心目当中的这个登天之梯了。人间的巫师要靠它通向天宇、嗯，天上的神要靠此树降到人间。哇，哦，等于上面还有一半。对，断掉了一截，它不完整的、啊，没找到，那个没找着，对，没找着。它是需要我们后代吧，一代一代的一种传承，沿着前辈的路慢慢去挖掘，慢慢去探索，慢慢去把一些未知的东西解释给我们后人听。但有没有可能，过去人就是以369为吉祥数字？它有那个传说是十只神鸟，没准人就是九只呢。不是，它上面肯定是它的构建一定是有残缺的，所以它才判定上面肯定有，也许是一只别的呢。大家都在讨论，我们就说三星堆今天有很多观点都可以存在的，留给了我很多想象的空间啊，所以大家可以有自己的想法。就三星堆博物馆，它书写的是我们先民传奇的历史，给我们留下一个个的问号。人之渺小，世界之伟大，人类文明之伟大，你会觉得其实自己真的是在这个世界当中特别特别小的一个部分，然后你会对所有的之前的这些文化充满了一种敬意。三星堆是德阳的骄傲，是中国的骄傲，更是世界的骄傲。所以随着挖掘的深入，可能很多的谜题都会解开、啊、对，都会解开。我们说今天的我们是永远不可能获知当时历史的真相、嗯、对，但是呢，我们是仍怀着最大限度去迫切真相的执着。